把这样一首《阳光普照，微风正好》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，记得点赞、评论、再转发，希望能可以点下关注，谢谢你们。还真好，趁年轻他没老，别再想着去逃跑，你应该去祈祷，趁阳光还不走，趁微笑他心跳，你是他救赎的药，你还剩多少骄傲，秋风起残叶落，别担心再犯错，几年轻春都走过，你别再丢赤足过，这本书谁看哭，谁看哭洒泪珠，万物都在慢慢复苏，你应该去在乎，阳光正好，微风不燥，眼笑心跳尖叫，良药年轻不老，繁星祈祷等他，鲜花忘掉伤疤，这首歌还没完，这片天还很蓝，他在等你把家还，等着你去踏金銮，那条路还没走，别消失在路口，为了化身小丑，别让他等了发抖，因为你拿起笔写天下，写风雨，漫天樱花为你许，都是为了你自己，走了走停了停，那份情不想赢，等你等到天明，你应该比他不行，黑夜繁星故事迎听，词作谁经，冰冷内心笑容，重逢道路相同，夕阳脸红，神情从容，相思剧被谁谱，这颗心谁来补，哪方鲜花万人补，你就是他的归属，那扇门那个人为了谁丢了魂，他的故事没人闻，你应该记得他心声，把名字写门纸，这份情没到此，伴随着你慢慢心思也不该到此停止。趁阳光不早，微风正好，趁你还年轻他还未老，去见你想见的人，别留下遗憾。